好，我是爱多美导览员啄木鸟。大家是不是和平常一样洗头、刷牙、化妆，单纯为了健康来饮用蜂蜜四物饮黑魔黑呢？那么你知道爱多美也能对生活收入有助益吗？是不是很好奇呢？需要投入一大笔资金再拿取利息的基金投资吗？不是，还是产品买的再多也只是拿到一张优惠券那种？也不是，辛苦了工作10多年，收入也没什么变化？也不是，做得越久领得越多。这就是爱多美奖励制度的最大优点，所有会员都可以领得到，公正合理的分配，这就是爱多美的奖励制度。那么买了一支牙膏就能领取收入吗？当然不是。大量囤积商品来获取暴利吗？这更不是。现在开始来好好了解爱多美的奖励制度，这将是你未来建立销售和事业组织的基础。准备好了吗？好，开始。顾客成功是爱多美的经营目标。为了实现顾客的成功，是不是需要顾客导向的产品呢？所以爱多美销售物美价廉的大众精品。 Prestige 的意思是代表大众的 Mass 和名牌的 Prestige Prada 的合称。爱多美真的物美价廉到不买不行，还按积分发奖金，您的事业当然会成功。那么爱多美为什么不发样品呢？其实免费样品的成本是由购买正品的消费者来买单的，因此我们的顾客从一开始购买的就是爱多美的正品。还是有点顾虑吗？请不用担心，使用后不满意可以换新品或退费。我们会如此肯定，是因为我们对自己的产品有信心。实际上爱多美产品的退货率是非常低的，这正说明了产品品质非常好。那么现在对物美价廉的爱多美产品满意之后，该去哪买呢？现在来了解一下爱多美的消费方式和事业制度。爱多美免入会费，成为会员以后立即享受会员价，透过网站来订购产品。会员价格有4种。以我们的畅销产品蜂蜜四物饮黑魔黑举例来说，买一个产品的价格，销售代表价格4960元，买2个产品，经销商价格6800元，买3个是特定经销商价格8550元，买4个则是代理商价格10260元。以产品单价来看，买越多个越可以拿到便宜的单价。除了一部分产品以外，大部分的产品组合都分为这4种价格。爱多美所有会员都会自动成为经营者会员身份，只想买产品自用的会员，可填写身份转换申请书，转换为消费者会员。使用产品的同时又想有额外收入的会员，随时可以开始您的事业。例如，以加入的会员以刚刚提的价格来购买产品，也可以向非会员传达了爱多美的讯息。此时，非会员如果决定购买产品时，需要透过你加入爱多美。如果经营得好，符合领奖金的条件，就可以从公司拿到奖金。那么如果产品品质不好又贵的话，那么说服非会员会很困难吧？需要非常多的销售技巧吧？但事实上，爱多美只强调我们是大众精品，不会强迫性顾客购买。只要传达讯息，告诉他们你的感受就可以，让非会员自己决定是否购买。不要忘记，连自己都不用的产品是不能强迫别人使用的。现在详细讲解爱多美事业的具体内容。爱多美的每个产品都有积分 PV。PV 是 Point Value 的缩写，各产品的积分不一。PV 是用来领奖金的依据，每次购买产品的时候都有积分累积。根据每个人积分的累积情况，1万到30万是销售代表，30万 PV 以上为经销商，70万 PV 以上为特定经销商，累积150万 PV 以上是代理商，累积240万 PV 以上是精英代理商。一旦成为会员，维持会员资格期间，积分都将无限自动累积。
会员资格的有效期间是加入会员后的下一个月开始计算，至第12个月底为止。如有购买产品，会员资格也是从购买当天的下个月开始计算，至第12个月底为止。丧失会员资格的话，会员期间所累积的积分也一并消失。觉得有点负担吗？不用担心，只要你在1年内再购买一次低廉的生活必需品，就可以防止会员资格自动丧失。再来是我们的事业结构。本人累积积分的同时，新会员透过你加入爱多美，以本人为主，可以发展左右各一个团队。这时候本人所累积的积分叫本人业绩，左边右边会员叫下线业绩，其中业绩较少的一边也可以叫小业绩。本人积分一点一点累积的同时，如果符合领奖金条件，就可以拿到奖金。奖金分配方法分为安置组织奖金、辅导对等奖金、领导贡献奖金、绩效成就奖金、教育终身津贴5种。除了韩国的星期天和公休日以外，总公司每天计算安置组织奖金，相关内容每时刻可登入爱多美网站查询。安置组织奖金支付方式以奖金点数来分配，再套入 N 价计算，以汇款的形式支付。一般来说，事业开始的3个月至6个月期间，本人与左右下线的业绩可以达到标准。安置组织奖金的标准从本人业绩和下线业绩中以较低的业绩来计算。标准如下：本人业绩中积分累积范围从1万 PV 到240万 PV， 下线业绩左右两边各从30万 PV 开始，可累积到5000万 PV， 以较低的下线业绩来计算。例如，今天快要结算时，本人是30万 PV， 左边30万 PV 和右边10万 PV， 这样今天拿到了多少分？这种情况是没有奖金点数。小业绩30万 PV 以上开始才可以领组织奖金，因为右边业绩只有10万 PV， 所以没有奖金点数。但是左右边的 PV 不会消失，无限累积，累积到30万 PV 的当日就可以领到组织奖金了。那么本人是240万 PV， 左右边各6000万 PV， 那得分是多少呢？正确答案是240万 PV， 300个奖金点数。5000万 PV 以上是不计分的。本人是10万 PV， 左右各达成70万 PV， 则计算为70万 PV， 领5个奖金点数。如表所示，本人业绩如果是1万 PV 以上，不满30万 PV 的话，下线业绩再高也只能拿到5个奖金点数。爱多美电脑系统产生的安置组织奖金总额除以支付的人员数，算出基点的金额。安置组织奖金以日计算，在下周2时汇款到本人账户。以上就是安置组织奖金的说明，请不要忘记把自己的体验感动分享给其他会员，这是最重要的。现在来了解领导贡献奖金。爱多美的会员有7个位阶，除了第一个销售大师之外的位阶，因为是自动升级的，所以第一个位阶达成主动型销售大师是非常重要的事情。因为达到主动型销售大师的话，成为完美的成功者，换句话说，是大家努力的最终目标。一定要拥有主动性消费的团队。这种主动型消费团队，除了是自己主动加入会员，也买过产品，亲身体验过产品，了解产品知识，以及拥有产品介绍能力的人。随着左右主动型消费团队成立，自己达到70万 PV 以上的话，每月2次，以15日为基准，下线业绩达到250万 PV 以上的话，你就可以晋升到第一个级别主动型销售大师。其他级别得到的奖金如以下所示：成为主动型销售大师后，如果左右边各产生2位销售大师时，你将晋升为钻石大师。钻石大师的左右下线各2位钻石大师时，你将晋升为玫瑰大师；左右下线各2位玫瑰大师时，你将自动晋升为星光大师；左右各2位星光大师的话，你将晋升为皇家大师；
左右各2位皇家大师时，你将晋升为王冠大师；左右各2位王冠大师时，你将晋升为尊王大师。就像这样，15日的周期中，如果左右下线各产生2位与你同级的位阶时，你将自动晋升到更上层位阶。根据位阶，可以得到相对应的领导贡献奖金。销售大师的领导贡献奖金是与安置组织奖金一样，以 PV 积分来计算奖金点数。每天卖出的总 PV 的10%，换算出金额后，均等分配给当时所有的销售大师。从钻石大师的位阶以上，把指定的百分比分别分配给该级别以及以上的大师。每个会员拥有一次直接晋升钻石大师的机会。成为钻石大师后，在下次左右两边各成为钻石大师时，就可以继续晋升至上一位阶。只要在1年之内再买一次低廉的生活必需品，就可以继续保持会员资格。哇哦，真的从保持会员资格到所有奖金条件都这么简单的公司找不到吧？晋升的时候还有进阶成就奖励，是千万不要忘的重点哦。一次性的奖励，成为销售大师后，爱多美将赠送畅销产品蜂蜜丝雾饮黑梦hin1盒，爱多美肌肤保养6件组1套，清洁护肤4件组1套。钻石大师则是奖励蜂蜜丝雾饮黑梦hin1盒，爱多美肌肤保养6件组1套，清洁护肤4件组1套，市值18000元，笔记型电脑1台。玫瑰大师奖励直系家属东南亚4天3夜旅行券2张，57000元现金。星光大师奖励直系家属东南亚4天3夜旅行券4张，28万现金。皇家大师奖励直系家属欧洲11天10夜的旅行券4张，市值28000元现代汽车 Granger 270系列租车费，每月57000元的刷卡额度，以及142万现金。成为王冠大师的话，奖励直系家属欧洲11天10夜旅行券4张，市值182万现代汽车 Ecoots 380系列轿车1台，每月14万的刷卡额度，以及857万现金。尊王大师奖励直系家属欧洲11天10夜旅游券4张，市值222万现代汽车 Ecoots 系列轿车1台，每月28万的刷卡额度，50坪公寓、个人秘书、专属司机，以及2700万现金。接着与位阶晋升无关，也有只凭业绩来发放的奖金。会员组织里的所有下线会员有机会拿到辅导对等奖金，把左右下线的会员组成第1代、第2代，这样延伸发展辅导对等奖金。最多分到第10代会员，可分到安置组织奖金的2%，每周最多14000元的上限。小业绩达到30万 PV 以上，开始分辅导对等奖金。本人业绩最少要达到30万 PV， 左右各30万 PV。符合这个条件以后，不管一边是多高的业绩，都需计算本人的业绩水准。本人累计 PV 达到30万 PV 以上的话，可领至第3代；达到70万 PV 以上，可领至第5代；达到150万 PV 以上，可领至第7代；达到240万 PV 以上，可领至第10代，相当于支付下线会员安置组织奖金的2%。玫瑰大师以上级别是没有辅导对等奖金，只有销售大师可以领至第10代，钻石大师可以领至第5代。最后，租赁或利用自己的场所开设爱多美培训中心进行会员活动、培训，或者传达爱多美讯息者，可以拿到相当于中心所属会员总销售 PV 的6%。现在大家要自己努力，还要多听会员前辈们和伙伴们的经验分享，参加爱多美组织的1日研讨会、成功学院等，这些都是学习相关知识的机会。我是爱多美导览员啄木鸟，谢谢大家，希望所有会员都能成功。